来让我们同心一起来祷告。主啊，在天上荣耀的阿爸父神，主，今天是你所定的日子，感谢你让我们在主日的清晨，我们能够用诗歌用赞美来到神你的宝座前。主啊，求主你能够开启我们心灵属灵的眼睛来寻见你。主啊，求你赐给我们有谦卑柔软的心。主啊，求神你来对我们说话，能够让我们来领受神你的话语。主啊，也恳求你，你的宝血厚厚大大的遮盖着我们，能够让我们挪去我们心里面还没有交托的事。主啊，能够挪去我们心里面一些荆棘与大石。我们在此刻，我们单单摆上我们自己，我们单单要来寻求你，与神来相连。亲爱的主耶稣，谢谢你成为我们最亲爱的朋友。主，你总是能够倾听我们许多内在的声音，能够了解我们的需要。主啊，也恳求神你能够保守我们，不管是在我们的工作、家庭，在我们的课业、我们的人际关系，在我们的经济，在我们许多许多我们所交托的事情上，主，你能够成为我们的主。主啊，你帮助我们能够将每一件事都能够先带到神你的施恩宝座前。主啊，恳求你，主与我们同在。主，当我们寻求你的时候，主你就应允我们。主，恳求你能够让我们常常以神你的道路成为我们的道路。主，我们学习神你的样式。主啊，我们能够敞开自己，主啊，我们破碎自己，我们要来跟从你。主，你是我们的力量，你是我们的避难所，你是我们所有一切答案的源头。主，谢谢你。主啊，我们要将台湾的这一块地图来向主献上我们的祷告。主，恳求你掌管我们的经济，掌管我们的政治，掌管我们台湾一切的建设与环境。主，你才是台湾的主。主啊，我们要恳求你能够将你的光能够照耀在所有所有需要神你的地方。主，恳求你帮助我们能够在这些我们所需要的事情上能够来祷告。主，也恳求你今天能够来祝福
为你的慈爱和诚实称赞你的名，因你使你的话显为大，过于你所应许的。我呼求的日子，你就应允我，鼓励我，使我心里有能力。耶和华啊，地上的君王都要称谢你，因他们听见了你口中的言语。他们要歌颂耶和华的作为，因耶和华大有荣耀。耶和华虽高，人看不低微的人，他却从远处看出骄傲的人。我虽行在患难中，你必将我救活。我的仇敌发怒，你必伸手抵挡他们，你的右手也必救我。耶和华必成全关乎我的事。耶和华啊，你的慈爱永远长存，求你不要离弃你手所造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